民进党应该要好好想想，你建党初衷的时候，你讲的那是什么？绝对不监听，绝对反监控，绝对尊重人权。到了最后，你拿到政权，你什么坏事你都做，这个就是民进党非常下作的地方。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有话。民进党监控支持群众，就是青鸟群众，在议事堂外围城批评。虽然他没有冲进去，但是对于蓝营跟白营来讲，增加了压力。那其次，他们又把韩国瑜、又把黄国昌、又把傅昆萁羞辱了一遍，就在议场外面羞辱了一遍。那现在民进党政策会的执行长王义川突然讲，人群的不同就是519，甚至于你可以推到更前面去陈抗的这些群众跟青鸟的是不同的人，这个就是我们的基本盘。这句话一出，到了今天有4个单位，刘世芳讲，我不清楚他的资料从何处而来。蔡明燕讲，他说情治单位不做这一种，这个是蔡明燕讲的。然后警政署的张荣兴讲，我们没做这些事。然后呢，还有的情治单位讲，我们不能从事这些事。那这一句话现在很多民进党的说，哎呀，那是王义川的碰风了，那是王义川个人的腐烂了，然后又举了新北台北的例子啦，等等那些。现在不管怎么讲，有4件事情非常严肃。第一件事情，哪一个单位做的大数据？况且短期内可以做得出来，人还没有散，数据出来了，这个是一定是靠政府的力量才做得到，一般很难。一般，那你说主办单位、协办单位很难做到这个，因为你必须要有机具设备。一般人哪有这种机具设备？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去看，在陈抗的周边有2辆强迫车，这个强迫车可以马上进入数据，是某家电信公司，而这一家电信公司就是公营的。况且台湾的基地台几乎都是中华电信，然后其他的都是向中华电信租用。那显然中华电信这个公营事业，它暗中可以从事甚至暗中可以从事收集个资的事吗？我们过去经常讲是叫电话监听，那现在呢，它不是电话监听，它可以知道你的个资，知道你的 IP 的位置，它还知道你的年纪，它还知道你相关的政党倾向。这个是第2个。那第3个，这些大数据的应用不是从事于商业活动或者是嘉年华会活动，而是一个政治活动，让民进党知道这一些人是我的支持者，我可以1次号召、2次号召、3次号召、4次号召。那当事人是认为我是热血青年，我支持民进党，这个我们不能批评。但是民进党可以用这一些所谓的热血青年对于蓝白施压，这个是第3个。那第4个是更加恐怖，可以确定不同人士的政治倾向，就是以后我要约某某社团，那我不会找他，那我一定找这个社团，就是区分敌我，避免消息外泄。各位看，它是一个政党组织，民进党是一个政党组织，怎么可以拿到公务单位的机密资料？你们骂徐小新泄密，那请问王义川公然在电视节目讲，你 NCC 要不要管一管？好， NCC 要不要管一管？调查局要不要进行调查？警政署也要不要关切一下？然后刘世芳、蔡明燕等人，你们这些单位都是负责相关资料的核实单位。那请问这些资料怎么到王一川手上？这一件事情你搞下去的话，如同美国尼克松
水门事件的翻版。很多人讲碰风哦，也有人举了很多的例子。事实上，我的朋友就是经常跟我讲，选举的时候，因为他是做商业，他是商业调查公司，因为他们要收集样本，他就跟我讲，他跟我讲一个非常关键的，他说类似的大数据是谁掌有的话，就可以知道现在青年人喜好什么，老年人喜好什么，女性同胞喜欢什么。他说，通常这些数据都是参考用的，都是给大厂商，大厂商还要花一笔钱去委托他们研究。但是现在不必，现在为什么不必呢？公务单位，你直接交给相关人士作为监控之用。民进党，你好意思去骂中国大陆的人脸辨识？现在他用手机辨识，他就可以掌握你的行踪。这个我曾经也举例过，我就不多说了。但是由这件事情你看得起来，这件事情的严重是在于一个政党组织可不可以拿类似的资料进行政治斗争。今天的严重性在进行政治斗争，同时我也可以通过所谓的对话的方式决定要不要冲场。我们就希望民进党能够把这一份资料完整的公布，看看民进党到底用什么方式去监控支持者群众。这些人是支持你的人，你还要进行监控，这个太可怕了吧？我们讲所谓的监控是异己，是你的对手，监控的对象应该是韩国瑜、傅崐萁跟黄国昌或者是徐小新，但是没有想到你拿这个作为一个政治斗争，这个就是民进党干的事。民进党应该要好好想想，你建党初衷的时候，你讲的那是什么？绝对不监听，绝对反监控，绝对尊重人权。到了最后，你拿到政权，你什么坏事你都做，这个就是民进党非常下作的地方。我不会骂他下流，这个是他非常下作的地方。你拥有了执政权，你还要用这种方式来搞政治斗争，实在是太可恶了。